好了，揉一下。好，行，今天受伤的地方都受伤。妈呀！宠物医院没人敢洗的猫，主人让我们接回家去洗啊！今天无论如何都必须给它拿下。我过来捡一猫，它是没洗啊？有个猫咪太紧张了，不建议洗的。不建议洗啊？对啊，这多夸张！这是一个，然后这是他们的脖圈。学长，好，没事。他说的紧张就是应激啊，还说不建议洗，我看到底能不能洗成。这次洗澡啊，对，挺听话的，感觉。应该是刚刚有点应激了，医院他可能就觉得不建议再洗澡。你知道要不要玩会儿啊？我把东西摆好。等一下，先观察一下它。他指甲都没剪啊？都没弄，什么都没弄，可能估计拿出来，可能皮护士一看他这个状态，他就觉得可能不好洗，他就没洗了。但也有可能他确实是在那里边应激了，因为我们在家里边，他毕竟还是他熟悉一些了。尾巴还挺白的，看见没？真的。他这个东西给他把主人拍一下。你是之前没洗过澡吗？耳朵这么脏，马上你看看，你看你的耳朵多脏啊！我的天哪！再洗澡吧你啊，妹妹，好，像他这样，我们又得换个方案了，只能把水接到这里边，因为它很怕沾水。这就是为什么上门洗护很少有应急。其实也不光是因为是在那猫的主场，因为我们每一个洗护师都会去考虑猫的感受嘛，因为这个猫的状态随时去改变这个洗护的模式。它淋水就可以，但是它冲水或者是沾着水泡水的话，它就不行的话，那我们就换一个方式嘛。难怪宠物医院说不建议洗澡，他是建议你这一辈子别洗澡吧？好了，没事。非得包扎，你这样子哪个宠物店会这样给你洗澡啊？你晓得现在长沙天也好冷不？你把我一身都搞湿了。我要不是喜欢你，我能这么给你洗啊？我不说长沙了，我说全国应该没有这么洗猫的。非得跟我一起洗啊？今天就抱着你洗，好不好？我天哪！今天就抱着你洗啊，可以吧？啊，我真的我洗完，我要是回去感冒了，你妈要给我付医药费晓得不？来，下来。还是给他快点洗完会好一点，因为他确实很紧张，他在外面我都不知道，无法想象他是什么样子了。你这种猫只能上门洗，应该没有一个洗护士能这么耐心的洗个猫。好了，那我下来。你看你这胸口，妈呀，真的我回天发财。烦死了！给它冲完这边就 OK 了，因为它身上已经全部洗完了。它好喜欢往后缩的，主要是我在身上洗，啊！我这一身我湿的真的是啊！等下把你丢进去，跟着他一起烘干一下。啊！造孽！我真的身上到处能受伤的地方都受伤。妈呀！它好能蹬的，它很喜欢往身上爬。但它这个就上门洗可以杜绝，就是有一点可以杜绝掉，最起码它能拿出猫包，然后它能配合你剪掉指甲这些东西。如果它在那个宠物店里面，它就根本就没办法操作。就是这一个听讲的。它这个还是得这个静音烘干机来，它放在那个烘干箱里面，它还是有点挣扎。这个的话，它完全就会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你看。去玩吧，拜拜。